男人将手中的钞票丢进茶杯里，直到浸透了整张纸币后，才心满意足地捞出来。随后他将钞票展开，这样原本崭新的纸币，摇身一变就成了一张旧钞。于是他们将所有钞票全部扔进茶水里，随后又捞出来挂在晾衣绳上，再用吹风机一张张吹干。因为他们手里的钞票全是刚刚做出来的假钞，相对于新钞而言，旧钞更不容易引起别人的注意。为了检验这批假钞的质量，两人来到了一家商店，费诺兹就将手中的假钞递了上去。可没想到老板刚接过钱就停了下来，这下费诺兹彻底慌了。桑尼看到不对，立马冲向前去，一把将费诺兹从老板的手中抢了过来。还好兄弟二人趁着混乱的人群，这才虎口脱险。本以为印钞很容易，没想到自己做出来的假钞一眼就被人识破。桑尼看着手中的假钞开始思考，原来他们一开始就错了。印度的纸钞所用的是一种特殊的棉浆纸，而这种纸与普通的木浆纸在手感上大不相同，并且这种纸还具有一种独特的清脆声。还有就是纸钞上的变色油墨，油墨在不同角度下呈现出的颜色也随之变化。最后就是纸钞中加印的防伪条了。想要做出质量更高的假钞，必须解决这几个问题。看过电影《无双》的人都知道，要想制作出高质量的假钞，纸钞上的话必须要全部人工绘制，因为纸币上的微缩字体，就算世界上最精密的仪器扫描出来，都会出现一种摩尔纹，所以必须依靠手绘画出纸币的初稿，然后再按比例缩小雕刻，最后经过打磨以及化学处理，这样一块印刷纸钞的模板就完成了。可因为棉浆纸被印度政府严格管控，他们根本没有机会买到，只能去找手感相近的平替纸。经过几天的苦苦寻找，桑尼终于在一本广告册上发现了一些希望。Just listen to. 他们发现，只要将两张纸合在一起，不仅在手感上极为相似，就连厚度上也非常符合。只要将纸漂白，分成两面单独印刷，并在正面打孔放上防伪条，最后用胶水粘住，这样就形成了完美的三明治结构纸钞。解决了纸的问题后，就要解决第二个问题，那就是纸币上的变色油墨。这时费诺兹想到了办法，他用市面上购买的金属油漆和墨水混合出来的变色效果足以以假乱真，再在纸币上刷上一道清漆，使纸币变得清脆。最后当然少不了点睛之笔。为了验证这次的假币质量，他们再次来到了那家街边商店，而这次他们学聪明了，为了以防再次被抓，两人手拉着手，以便方便逃脱。随着桑尼将钱递上后，自己的心也提到了嗓子眼里，生怕这次还会失败。可没想到自己的手中竟无意间多了一瓶汽水和零钱。望着手中的汽水和钱，两人彻底懵了。男人向黑帮老大借来2张500元的纸币，只见他将3张纸币都放在桌子上，然后再打乱顺序，最后让黑帮老大找出混在里面的假钞。可纵使他怎么翻找，也找不出那张掺杂在其中的假钞，甚至就连桑尼也找不出那张自己做的假钞，因为他们做出来的假钞实在是太完美。费诺兹声称要想购买他们的假钞，最低也要10万卢比起步，可黑帮老大的话却让两人彻底懵了。I want 2 crores. 2 crores? 本来还想着讨价还价，但他们怎么也没想到，第一次卖假钞就碰到了大单。于是桑尼毫不犹豫地接了下来。Have you gone nuts? 2 crores! 2 crores! We were shitting bricks, printing 10 lakhs high. Benches, where will we get so much material from? 就在两人一筹莫展的时候，他们制作假钞的秘密却被人发现。Have you made this? I gave it a lot of thought, judgment. There's no other way to save the press. 原来桑尼并不是单纯为了钱，只是为了挽救爷爷濒临破产的报社，这才铤而走险。可纵使桑尼如何解释，也掩盖不了他们犯罪的事实。叔叔极力劝说着桑尼，趁这件事情还没到不可挽回的地步，尽早收手。眼看自己根本拗不过叔叔，桑尼只好从口袋里掏出一张钞票。叔叔从桌子上拿起钞票，在手中仔细端详，他怎么也不敢相信，手中的钱竟然是张假钞。为了进一步打消叔叔的顾虑，桑尼带着叔叔来到了一家餐厅，并掏出来那张假钞买单。这一操作让叔叔汗流浃背，生怕下一秒就被人按在地上，直到服务员带来找回的零钱，这才将悬下的心放下。If you want to do notes in bulk, you will require very fast printer. And if you want to print 6 notes at a time, then you need bigger plates. You will need lacquer and very precise paper rims. You will need ink at least 50 kg, and yes, we need a new motor for the cutter machine. We need a dryer also to dry the notes. 在叔叔的专业建议下，他们很快就准备好了所有功夫，但还差一个最关键的原材料，那就是印刷假钞的纸。可这种规格的纸，在印度政府严格管控下根本买不到。Isn't it a way of like something on the table? What's your name again? Buying these people is more difficult than buying a plate.
既然正规渠道买不到，那就直接走捷径。他们竟然直接打劫造纸厂。可留给他们的时间并不多，必须赶回报社抓紧印制，因为他们要在明天天亮前印完2000万，并送到客户的手中。What's your name? Artist. 终于在交货前完成了这次的订单。为了庆祝这次的成功，桑尼第一次请相恋2年的女友吃饭。以前靠着每个月9000卢比的工资，根本吃不起像这样的高级餐厅。可现在不一样了，想着以后多多弥补女友，没想到女友接下来的话让桑尼彻底懵了。Yeah. Maybe I'll be married soon. To whom? How does it matter? 一直以来，女友从未公开2人的关系，他们对外以朋友的关系相处，就连女友的父母都不知道桑尼的存在。明摆着女友只是嫌贫爱富，桑尼只是一直不愿承认而已。可如今女友的话却像冬天屋檐下的冰凌，一根根落下，插入了桑尼自卑的心。但桑尼还是觉得是自己亏欠女友太多，既然这是女友的选择，就算自己挽留也没有太大的意义，还不如好聚好散。这一餐也就成了2人最后的晚餐。为了男人最后的尊严，桑尼执意要求自己买单，可钱包里的钱根本不够这次的餐费。于是桑尼收回钱包，从另一个口袋中掏出自己做的假钞。然而他绝对想不到，就是这个举动会让他们陷入权力与金钱的沼泽。女孩在餐厅收到了一张假钞，可她并没有急着找服务员换钱，而是找到前台买下所有的假钞，并跑回了自己的办公室。只见她把假钞放入验钞机，可机器并没有响，又试了一次，可还是没有任何动静。这下2人彻底懵了。Microprinting, secret thread, watermark, optically variable ink. How is it possible, yeah? 因为这并不是台普通的验钞机，是他在印度银行经过5年研发的最新成果，而且今天才刚刚发布。如果确定这张钞票是假的，那就说明他能通过印度所有验钞机的检测，整个印度的验钞系统都将成为摆设。为了找出这张假钞的破绽，他们把钞票放在显微镜下查看，可依旧找不出丝毫破绽，甚至一度怀疑这就是一张真钞。直到他们把钞票放入酒精浸泡后，这才解开这张假钞的秘密。 No wonder. I suspected it to be a sandwich note. You know what it means? They're not an organization. They don't have any resources or infrastructure. They just have an offset printer and lots of great talent. 仅仅由3人组成的小团队，就击溃了整个印度的验钞体系，因为他们的假钞质量太好，备受黑帮势力的喜爱，甚至就连印度的政府议员都在他们这里购买假钞。为了半个月后的议员选举，他需要大量的资金来支持。桑尼毫不犹豫地接下了这单。可就在他们连夜印刷假钞时，一辆警车停在他们印刷厂的门前。原来梅家一直在调查上次的假钞，他联系到了当地警方，要求对餐厅附近的所有印刷厂开展排查。现在只剩下这家印刷厂了。3人看到警察，顿时慌了。It will take a lot of time to restart. We won't be able to make the delivery tomorrow. Hell, you deliver this in charge. How much time will this lot take? 15 minutes. Let's finish this lot. You switch off the lights. Switch off all the lights and bring the best secure then go away. Come on. 然而就在这时，警察竟直接拨打叔叔的电话，可没想到叔叔竟下意识接通了电话。Shh. They will hear the machine running. Network here. Yes. 警察要求叔叔马上来现场接受排查，如果没能在5分钟到现场，警方将直接破门而入。叔叔见状只好答应，并示意兄弟2人收好所有假钞，自己会从后门出去，尽量拖延警察。然而就在叔叔和警察斡旋时，梅家却慢慢向大门靠近。随着最后一批假钞印刷完成，费诺兹立马关闭了所有电源，可还是被梅家听到了些动静。Is your press working now? No, madam. Why did you go there? 1 minute, madam. I One can minute. hear the sound of a machine. 警察命令叔叔立刻开门检查。就在他们打开大门进来时，兄弟2人终于藏好所有假钞。他们进来检查，并没有什么发现。Wait, did you check the dustbins? I
thought you had checked. 原来他们忘记了检查垃圾桶，里面正好有今天废弃的假钞，而梅加恰好向垃圾桶慢慢靠近。桑尼见状只好悄悄出来，并拿起一旁的扳手跟在梅加身后。一旦梅加看到假钞，他就准备下手。就在这时，梅加的电话突然响起，桑尼见状躲在柱子后伺机而动，而一同来的警察也在同一时间接到电话。他们的上司接到一通高官的电话，这才知晓两人正在私自排查印刷厂。听闻后勃然大怒，并命令二人立刻停止行动。 I'm leaving right now. I'm really sorry. Don't worry, sir. Jane sir. Listen, Shindeji, let's go. 被训斥后，梅加立马叫回警察，准备撤离。三人这才暂时度过此劫。可眼下没有互相寒暄的时间。桑尼和费诺兹搬完所有的假钞，第二天便开车前往邻邦送货。可因为印度实行联邦制，每个联邦区域都会相互设有哨卡，并且每名警察都会荷枪实弹。跨邦送货的行为不亚于跨国，这明显是往枪口上撞。不出意外，两人的车被拦了下来。警察在检查完证件后，却命令他们立即下车，并要求打开车门进行检查。在这名警察的要求下，桑尼打开了箱子。可就在警察正准备往下翻找时，桑尼故意撞向旁边的箱子，这引起了警察的注意。然而却只是翻出了几箱酒。What is this? Spilling telephone directory. You drink and call them? Sir, go out and talk. 没想到当地的警察实在是热心肠，不仅帮他们暂时保管口袋里的钱和6瓶酒，还顺便放了两人过关，顺利将假钞送到指定地点后，双方一手交钱一手交钱。这次的订单直接让他们一夜暴富，轻松让他们赚到6000万卢比。然而他们不知道的是，他们的行为已经碰到旁人的蛋糕，一伙黑恶集团势力已经盯上了兄弟二人。Who made this? It's yours, right? I'm asking you for the last time. Who made this? I made it. 在印度，每100张钞票就有1张是假钞，这些假币制作工艺相当精良，普通民众根本难以分辨，就算是验钞机也识别不出真假。为了打击这些假币，印度政府升级了全国所有的验钞系统，甚至只需要一部手机就能轻松辨别。这些假钞一夜之间全部变成了废纸。随着大量的售假贩假人员被抓，一件件假钞案件也随之露出水面，而这些案件的矛头全都指向一个叫曼苏尔的人。曼苏尔也正为此事而感到焦头烂额，如果没能妥善解决此事，他们的假钞迟早会烂在仓库中。而这时手下却递上来一张500元的纸币。 Our people from India sent us. What? Is it fake? Try it in the machine. 就在曼苏尔将纸币放入验钞机时，他的脸上露出不敢置信的面容。这张假钞竟然能轻松通过升级后的验钞机。当他询问手下这张假钞是谁做的时，手下却不知道制作者的真实姓名，只知道他自称为画家。没过多久，他们就找到了桑尼，当然倒霉的费诺兹也在其中。 Thief! 曼苏尔拿出了自己制作的假钞，让他说出这张假钞的破绽。然而桑尼却对此直言不讳。The watermark is off, and these lines above Gandhiji's head, they shouldn't be superimposed actually. Microprinting sucks. It doesn't need a computer. It needs an artist's touch. 本以为曼苏尔会对此感到愤怒，但没想到曼苏尔却非常喜欢这个小子，并直言想让桑尼加入他们的团队。只需要桑尼设计出假钞，他来出资印刷和销售。只要桑尼肯合作，他就能保证两人将会是无敌的存在。桑尼可能还不清楚自己的处境，竟直接婉拒了曼苏尔的邀请。I don't do this anymore. I'll get you killed. I'll get your family killed. I'll burn your breast down. I'll screw your uncle and your nanu. I'll fuck them up, Penchud. I could have said all that. But did I? Did I? Tell me. I did, right? I value talent when I see it, yeah. I really do respect talent. 对于曼苏尔来说，桑尼就是他的竞争对手。如果不能招入麾下，自己也不可能放过他。曼苏尔给他们3天的时间考虑，还让手下把他们2人送了回去。费诺兹深知他们这群人的危险，并提议他们一起出去躲几天。可桑尼知道曼苏尔不可能放过他们，除了合作别无选择。而且这也是一个千载难得的机会。一直以来，他们就像过街老鼠一样，靠着微薄的收入在世上苟延残喘。他们要走出这个贫民窟，他要告诉世人自己是最出色的艺术家。他想为自己活一次。没几天，他们就决定重新踏上这条不归之路。然而这次的假钞可没有那么简单。印度新版2000面值的纸钞比旧版更加复杂，它有超过14种尺寸的17种不同字体，伪造几乎是不可能的。曼苏尔的工厂不仅有同真钞一样的纸，还有相同的防伪条，甚至就连最先进的凸版印刷机都有。经过数十次的尝试和改进，他们的假钞终于通过了验钞机的识别。 Shall I put your note in the market?
Yes, bhai. Sure. 随着机器的转动，一张张假钞从滚轮中生产出来。这样的假钞其实已经在某种意义上已经算不上是假钞了，而是真正的真钞。船长把装满货的集装箱直接扔进海里，紧接着又扔了第二个、第三个。随着所有的集装箱沉入海底后，他们竟弃掉了整艘货船。无人驾驶的轮船像脱了弦的箭一样冲向满是人的沙滩。不知所以的民众拿起手机疯狂拍摄，直到货船靠近岸边才停了下来。这一反常的事情很快就引起警方的注意。然而警方在船上什么也没发现。So I have contacted everyone, Coast Guard, police, port authorities, all negative. They found nothing suspicious in the ship. All scrap, sir. 可就在警方为此摸不着头脑的时候，桑尼他们趁着夜色又折返了回来。原来他们早就提前在集装箱上装了定位器，趁着货轮吸引警方的注意后，他们把所有的集装箱拖回港口，然后再用货车运回仓库。而这些集装箱里竟装着1200亿卢比的假钞，这可并不是普通的假钞，因为这些假钞可以轻松通过印度所有的验钞机，而唯一辨别的方法只有用火烧。A red clay means fake note. 警方还为此起了个名字，叫做超级假钞。其实警方早在此之前就接到了线人的可靠消息，一批价值1200亿的假钞将会从国外运往印度。一旦这些假钞进入市场，必定会让民众产生恐慌，甚至可能让整个国家的经济面临崩溃。可是警方根本不知道假钞会从何时何地用什么方式运输进来，因此他们必须在各个地方严防死守，严查所有可能进来的途径。这一方法果然起到了作用，警方在这几次突击检查中查获了大量的假钞。 Sir, we have seized 2 crores in Kochi. 4 crores recovered from Mumbai airport, sir. A man was apprehended from the airport with 24 lakhs worth of counterfeit. A special task 可相比1200亿还是9牛1毛，警长觉得一定是自己遗漏了什么。 What is it? 就在这时，梅加似乎有所发现。 Sir, I think I know what's going on. 只见他搬来一个验钞机，然后将假钞放进验钞机后，竟出现刺耳的报警声。也就是说，他们所有查获的假钞中，没有一笔是超级假钞，而是曼苏尔之前制作的普通假钞。 So Mansoor is just trying to divert us. We are chasing these notes and he's going Going for a bigger kill somewhere else. Exactly. It's a fucking decoy. 原来这一切都是曼苏尔的烟雾弹。曼苏尔早就在警方安插了卧底，他将以前的存货从各个线路运往印度，目的就是故意让警察查到，混淆警方的视线。因为所有的运输线路都被警方监控，要想成功将假钞运进印度，他们必须开辟一条新线路。 There is a way. Trojan horse. 桑尼租下一艘准备前往印度报废的货船，用了整整3个集装箱才装好所有假钞。可就在货船即将到达印度时，一通电话却通知桑尼赶紧掉头。 Go wherever you want to, but just don't come to Alang. I'm lining up now. Hello? 原来印度警方对港口进行突击检查，现在过去等同于自投罗网，他们不得不取消这次的行程，准备返程。可这个时候船长却不同意了，因为船上的燃料根本不够回程，而且他们正处于深水区，根本没办法下锚停船，所以只能继续前进。就在众人一筹莫展的时候，船长想到了一个疯狂的举动，他们决定前往孟买，因为那里有潜水区域，他们可以把集装箱掉入海底，然后晚上再偷偷取回集装箱。 就这样，他们成功的将1200亿的假钞运进了印度。然而，两兄弟绝对想不到，这些钱马上就会变成烫手的山芋。男人钻到车厢后面，掀开雨布，露出下面价值10亿卢比的钞票，然后用小刀划开袋子，竟直接向车外疯狂撒钱。只见钞票从车内飘出，散落到整个路面，来往的司机全都停下车来，人们开始疯狂争抢散落地上的钞票。随着路上捡钱的人越来越多，导致整个交通直接瘫痪。但这也成功的堵住了后面追击他们的警察。可就在这时，桑尼一个没注意，小车躲闪不及，竟直接翻了出去。 车厢里剩余的钞票也散落一地，这时警方也赶了过来，没想到车内早已空无一人。原来两人早就从车里爬出来，在警方的眼皮底下成功逃脱。地上的钞票让所有人蜂拥而至，然而这些人根本不会知道，他们互相争夺的钞票全是假钞。 If we tell them these are fake notes, they'll believe us. Not at all, sir. 但这种却不是一般的假钞，单靠肉眼根本识别不出真假，甚至就算验钞机也都能轻松通过。而唯一辨别真伪的办法只有用火烧，只有冒出红色火焰的才是假钞。而这样的假钞足足有1200亿卢比。 So much stock is still left. Kaka, show me the accounts. What? That's all you guys managed to clear? 曼苏尔看见自己堆积如山的钞票，非常生气。然而另一个消息让他更加气愤，他们查到自己的队伍中竟藏着一位警察的线人。曼苏尔二话没说就解决了这名叛徒。桑尼二人被眼前的这一幕彻底吓懵了，没想到他竟然如此心狠手辣，跟随他这么多年的手下，不问是非对错就直接宣判死刑。 I can't see an animal suffer since my childhood. It must be a clean blow, or else it keeps crying. Such a long time he's been with me. What? Any blood on my shirt? No. Work like a dog all his life. But these are rules of business. Fuck up is fuck up.
Never mind, it's done now. Now tell me. That mountain of currency notes. When are you getting it off my chest? Huh? I need the stock in the market immediately. Yes. Do whatever it takes, but do it fast, or else the game is over. 桑尼知道，如果自己没能做好，自己的下场也不会比那名叛徒好到哪去。可眼下就是如何卖掉那么多的假钞。为了不引起警方的注意，他们分批多次让假钞汇入市场。尽管他们用了所有方法和途径，可这样相对于1200亿来说还是杯水车薪。就在这时，一个电话让桑尼看到了转机。一位印度议员张口就是订购10亿卢比，唯一的要求就是需要桑尼见面交易。What do you think? It's a huge deal. 可现在节骨眼里，警察一直在追查假钞的事情。现在贸然大批量出货，很可能引来警察的注意。一边是曼苏尔的威胁，另一边是冒着被抓的风险。桑尼毫不犹豫地选择了后者。就在桑尼前往交易点后，却发现这一切都是警察的圈套。然而等他发现时，已经为时已晚。整个停车场已经被警察包围。好在他沉着冷静，临时摆脱了危险。不过现在还没人见过他们的面貌，他们用早就准备好的货车作为伪装。可就在逃离停车场时，却被警察拦住。What were you doing here? Volume. Turn down the volume. What were you doing here? Cleaning company. Arey, speak clearly. We found the car, but there's no one inside. Maybe they have switched the car now. 虽然逃出了围堵，但后面的警察却一直死死咬住他们。还好两人机智把车上的假钞撒出去，这才利用混乱的现场虎口脱险。卖假钞的事情是彻底搞砸了，电视上铺天盖地也都是假钞的新闻。可奇怪的是，并没有提到两人半点消息，反而屏幕上满是曼苏尔的名字。此时的曼苏尔看到新闻后彻底慌了，他怀疑桑尼已经被警察抓了，并且还出卖了他。How will we catch Mansoor? There is a way. We will make him famous. 原来这一切都是警察的计谋，他们知道曼苏尔才是假钞的操控者，只有利用媒体造势把影响扩大，让幕后黑手暴露在视野之下。 The more famous he becomes, the harder it gets for him to hide. After that, no country can deny Mansoor's existence. 而桑尼还天真的以为自己对曼苏尔还有利用价值，他肯定会帮助自己摆脱所有的麻烦，随即联系上了曼苏尔的手下见面。可他并不了解曼苏尔，自从电视上播报的新闻后，曼苏尔就已经打算除掉这两个累赘，因为桑尼他们实在是知道的太多，他们绝不可能冒着这个风险。 Look now, you know everything about us, about everyone, about our business and about our network. How we print the money, where we keep it, you know everything. What if the police catch you tomorrow? This is a huge risk, and we can't take that risk. 手下正准备解决掉两兄弟时，远处却传来引擎的轰鸣声，转头就瞧见一大批摩托径直冲了过来。原来桑尼刚上车就已经有所察觉，利用手机通知朋友前来营救。就这样，桑尼二人从曼苏尔的手中顺利逃脱。他知道曼苏尔绝对不会善罢甘休，所以正准备逃出这里出去躲几天。可是，一通电话再让兄弟二人彻底失去了希望。爷爷的报社昨晚突发大火，直到今天早晨才将大火扑灭，而爷爷也在这场火灾中不幸被大火吞噬。爷爷是桑尼在世上唯一的亲人，曼苏尔一直用爷爷来要挟着他们，因为爷爷一直都是兄弟二人的软肋。可现在爷爷已经被人下了毒手，心中的怒火也已然烧穿了胸腔。当软肋被这股怒火煅烧，就会变成穿破黑暗的子弹。一旦有人触及底线，他将如恶狗一般疯狂的撕咬，即使自己也会坠入黑暗，但也不惜任何代价去重伤那些恶人。